拄则有讲到政府要推行5倍券，咁真正是新鲜难救无命客咧。讲到咧，已经致使到饭店业者歹经营，超过50年的台北华国饭店，因为袂堪疫情升档，宣布伫咧10月底进前要来转型，干那做餐厅的部分。不过这2年由日本的饭店上准疫情过后的商机要来台湾投资，拍算甲台湾成做重要的海外发展据点，对台湾的观光市场有一定的信心。优雅古典，才有欧洲风格装潢，加上是台北市正罕见，天井有吊悬到12楼。这是台北市经营超过半世纪的华国大饭店。20传出因为挡袂过疫情，加上配合市府老建物更新计划，拍算10月底关门转型。因为现在的这个观光饭店业其实不是那么好经营，我们也在看，就是未来1年的状况，看起来好像不太有复苏的机会，所以这就是一个趁机转型，那先以餐饮为主，那进可攻退可守。华国饭店表示，因出名的广东菜甲韩亚料理，未来会刷出来伫咧中山区经营。因那2023年也会引进智慧机器人伫咧树林起新的饭店。疫情致使饭店业者退场，不过这2年也有日本的饭店上准后疫情商机入来，包括去年8月份进驻台北忠孝东路的蜜珠意花园饭店，含资本是6福皇宫关门了后，由日本集团接手的 JR 东日本大饭店，拍算8月23正式营运。因拢是以日本料理、浸温泉、甲日本式的服务为主，房价差不多3000起跳。日本人来台湾呢，其实首选住的地方就是家己的饭店。有日本，譬如说他们有一些航空公司，有一些观光的产业、旅行业，他们是一条龙的。日本人嘛爱去较有一个文化，较热情、较友善的国家，而且日本跟台湾的友谊非常的好啦哈。学者表示，日本因为民族性，处事一向真谨慎，会选台湾成做日本系饭店投资的据点，也是综合国内外趋势甲长期的发展，可见对台湾观光市场有一定的信心。记者闵振林、徐凯台北报道。